霹雳误编一名自闭并且患有聋哑症的6岁巫裔男童，昨天傍晚失踪之后，他的遗体今天早上在住家附近的一处废矿湖被发现，证实遇难。失踪男童是6岁的穆哈默法雅。警方指出，昨天晚上7:50接获男童父亲的投报之后，各搜救单位就展开了搜救行动。霹雳警察总部 K9 侦查队也在今天凌晨出动了警犬帮忙，但是一直到今天早上才在男童住家附近的废矿湖发现了一具浮尸，将遗体打捞上岸之后，确定遗体属于失踪男童。初步调查，男童的遗体没有发现任何刑事痕迹。警方将会从猝死角度调查此案。